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看《台語天馬行空》第6集。我是小張。在國語內底，若是講抄捷徑，還是講切西瓜，在咱的閩南語內底，咱就愛講行直路，嘛有人講行近路。近路安怎行啊？這條巷仔走過就夠啊。這字走，咱開出合喙，攏會去講到。到底安怎寫？咱今日就要來甲講清楚，說分明。一開始，咱來探討這字走安怎用法。比如講，咱若是要對 A 行來到 B， 攏總有3條路線會使行。第一條生做安尼，有夠複雜的。第二條生做安尼，嘛無講介好行。第三條就是行直線。只有行直線的時陣，咱才會使用走這個字。佇國語內底講切西瓜，是安怎都愛用這字切。原因就是因為切落就法度得到直線。小張今日的任務就是要來找一字甲切意思差不多的字。小張慢請，這個字你拄則安怎讀？我甲讀作吹，其實這個字嘛會使甲讀作切。是安怎這個字會使讀作吹，還是讀作切？請聽小張慢慢說來。咱即馬來看台灣教育部安怎記錄，這個字會使讀作茶，第5條的茶，嘛會使讀作渣，第1條的渣。其實這個音才是正音，安怎講？咱來看文冊安怎記錄。這兩種的切音法，切出來的音攏讀作渣，第1條的渣。在這兩種的切音法內底，後切攏用同一字。這個字會使讀作加，加油的加，嘛會使讀作加，加加減減的加。這個字小張講過幾落擺啊，是標準的啊甲 A 互相轉運的字。這個轉運規則，小張佇台語黑白講第39集內底有討論甲真詳細。各位若是有閒的時陣，歡迎來甲參考看賣咧。先煞甲小張捧場一下。小張是安怎這個字會使讀作第5條的茶，閣會使讀作第1條的渣？其實這個字唔是干那會使讀這兩個聲調，甚至會使讀作第7條。安怎講？小張來講互你聽。一般來講，佇文冊內底有分作平、上、去、入這4聲。這4聲分別對應的就是西、好、霸、比這4條。其中這個第6條的狗，甲第2條的好真相像，咱攏甲算是同一個聲調。第4條的比，甲第8條的樂，攏是入聲字，但是有分音用。即馬也閣有第5條的狗，甲第7條的唱，也未講到。其實這兩個聲調攏會使算是平聲。為着方便，小張甲這個現象互一個名，叫做3條共聲。後擺咱若是講到3條共聲，各位就知影講西、狗、唱這3條攏是平聲，就是因為3條共聲，這個字才有條件會使讀作第1條的渣，閣會使讀作第5條的茶，甚至會使讀作第7條。讀作第7條安怎讀法？你毋就讀來聽看賣咧。第7條就愛讀作茶，甲唱共一個聲調。照道理來講，這個字閣會使讀作切，第7條的切，因為啊甲 A 會使互相轉運。這咱拄則已經講過啊。若是閣加一個介音，這個字就會使甲讀作吹，第7條的吹。這個啊甲 A 互相轉運的字有真儕字，咱即馬來舉例說明。第一字咱拄則已經講過啊，會使讀作加，嘛會使讀作加。閣刷落來，這個字會使讀作外，嘛會使讀作月。這個字會使讀作花，嘛會使讀作花。第4字會使讀作假，嘛會使讀作假。所以講這個字會使讀作切，還是讀作吹，絕對唔是空穴來風。重點就是因為這個字的切音用加這個字來做後切，這字加嘛會使讀作加。所以講這個字的音嘛會使甲讀作切，還是讀作吹，就是安尼來的。講到倒為止，聲母、韻母、聲調完全正確。不管是中國大陸也好，台灣也罷，咱攏當講到一個常用詞，讀作茶棗。所以講小張認為，這字茶就是吹還是切的本字。這就是這集內底第一個天馬行空。有啥物根據？咱來看漢典安怎記錄。查找這兩字，就是徹底考察或搜尋。搜尋當然就是吹的本意，這就是根據。雖然咱這個節目號名叫做天馬行空，但是小張嘛唔敢胡白亂講，這就是小張做學問的態度。講完這個字了後，咱即馬翻頭轉來講主題。小張今日的任務就是要找一字
甲切意思差不多的字，校長建議就愛寫這個字，佇集韻甲韻會內底用左減切，音就愛讀作占。其中這個伊是介音，咱若是甲這個介音摕掉了後，咱就會使甲讀作占。第二調的占，過五關斬六將，就是用這字占。校長，這個占是第二調，是虎的聲調，你哪會甲讀作斬六將？這個占是第一調，是獅的聲調呢？無毋對啊！咱來看這個變調規則，第二調就要變第一調，第一調對應的就是獅的聲調，所以佇這個所在，咱甲讀作過五關斬六將，一點仔問題都無。校長，什麼時陣需要變調，什麼時陣無需要變調？一般來講，毋是每字就需要變調。安尼哦，校長。這個字讀來讀去，攏是讀作斬，甲早有啥物關係？你毋着緊講。好，校長即擺就來講。過五關斬六將的斬，咱甲讀作早，有合理無？有成立無？韻母的部分，暗甲啊，若是有法度互相轉運，這個講法就成立。這個暗甲啊的中間，敢真正會使互相轉運？來，校長來講互你聽。親像這個字，會使讀作三太子的三。嘛會使讀作真兩三時的三，三甲三的中間其實就是暗甲啊在互相轉運。像這種的字，敢抑閣有？當然嘛有，請聽校長慢慢說來。這個字會使讀作勇敢的敢，嘛會使讀作你敢無的敢。敢甲敢的中間，同款就是暗甲啊在互相轉運。這個字咧會使讀作膽量的膽，嘛會使讀作心驚膽怯的膽。閣刷落來。這個字佇韻冊內底記錄的音，就愛讀作南，第五調的南。但是佇咱的民間，咱攏甲讀作拿，拿色的拿。這個南甲拿的中間，同款嘛是暗甲啊在互相轉運。這個字咧，校長要出來食宵夜無？賣啦，11點外，傷暗啊啦。這個傷暗嘛會使甲講傷晚。這個暗甲晚的中間，加一個介音，就是這個有來無影去無蹤的介音。除了這個介音以外，就是暗甲啊在互相轉運。這個字會使讀作擔當的擔，嘛是擔倉賣菜的擔。因為有遮濟字的支持，所以校長認為這字斬嘛會使甲讀作早。這就是這集內底第二個天馬行空。來，咱來看這字早安怎用法。這條行啊早過就夠啊。這個早就是第二調的早。甲切意思差不多，但是即馬可能有人會甲校長問：校長，你毋是講毋是每字就需要變調，為何佇這個所在你無變調？校長即馬要來分享一個真特殊、真趣味的現象，親像這個字的本調是第三調，讀作炮；若是變調的時陣，就要變第二調。第二調就是虎的聲調，讀作炮地的炮。咱即馬來舉例哦，地米已經泡過啊。這個所在的炮就是本調，就是第三調。哪會安尼？是安怎無變調？抑閣有別的例無？咱即馬來講這個字，這個字的本調就是第二調，讀作講。這個第二調變調了後，就愛讀作第一調，讀作講話。咱即馬來舉例哦，已經講過啊。這個所在的講，同款是第二調，同款是本調，同款無變調。像這種的例足濟啦。講嘛講袂完，咱閣來舉一個例就好。親像這個字，就愛讀作徛，第五調的徛變調了後，就愛變第七調。第七調對應的就是唱的聲調，所以咱就愛甲讀作徛車。咱即擺來舉例哦。BMW 的奧多麥有徛過無？這個所在的徛，同款是第五調，同款是本調，同款無變調。講到呾為止，咱就有法度發現一個規則。這個動詞的後壁，若閣加一字過，無要緊，後壁無閣接啥物有意義的話，那安尼，這個動詞就要維持本調。這個現象實在有夠趣味。咱來講結論：第一，這個字會使讀作第一調的查，嘛會使讀作第五調的查。校長認為，這個字甚至會使讀作第七調的冊，加一個介音了後，閣會使讀作第七調的冊。是安怎有這個 a 的韻母？因為這個字的後冊用這字加一粒老兩個加，嘛會使讀作加減減的加。a 的韻母就是對這來的。第二，校長嘛有討論到三調共聲，所謂三調共聲，
就是第一條的西，第五條的猴，甲第七條的唱，攏是平聲。第三，用切的、用早的，就好得得到直線。這個直線當然就是距離上近的嘛。所以講早小路、早直路，對這條巷甲早過，攏用這字早。第四，咱嘛有分享一個真趣味的現象，動詞的後壁若是倒一字過，這個過的後壁若是無接什麼有意義的話，那安呢，這個動詞就要維持本調。聽過、看過、聽過，攏是本調。今日我就講到這，感謝你的收看，歡迎批評甲指教，謝謝，拜拜。